好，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你的文章的第一段喽。好，那你呢？一开头讲说，It goes without saying that modern people, especially Taiwanese high school students, lead under depression. OK，好，那这边的话呢，其实，第一个啊，哈，OK，就是呢，你讲说 "It goes without saying" 这一句话哈，可能要稍微考虑一下，因为你说 "It goes without saying" 的话，是说不用说，毫无疑问的哈，OK，但是，哎，是不是真的毫无疑问呢？哈，OK，这个的话呢，除非说你是要在一种非常非常肯定的情况之下哈，才这样讲。否则的话呢，这样子听起来好像，好像真的是一网打尽一样啊，哈，就是说太肯定了啊，所以呢，这边老师会建议你说，你不必要用 "it goes without saying"，因为这样子的话有点太怎么讲哈，太武断了一点呐，哈。OK，当然我知道你是因为希望能够呢，让这个文章的开头有一个比较特别一点、比较漂亮一点的开头哈，但是呢，也不能够因为这样子啊而去呢这个。违反了一般的常识啊，或者是呢一般大家的一个想法这样子哈。OK，而且因为你后面接的是说，这边的话，我想你应该是要指 live 吧，哈，应该是 live，而不是 lead 哈。因为 lead 的话呢，lead 的话你要说 lead a life，对不对？哈，或者是你说 lead a stressful life 之类的。OK，好，那所以这边的话，你干脆就直接用 live 就可以了哈，live，OK。Under depression，这边的话呢，也是我刚才讲说，你不要用 goes without saying 的意思啊，因为呢，depression 是什么意思啊？是忧郁哦。OK，好，并不是每个人都有忧郁症吧，对不对？哈，或者是每个人天天都很忧郁啊，哈。所以当你说 it goes without saying，然后大家都是在这个忧郁当中生活的话，这个就有点问题了哈。所以老师会建议你说，你这句话，我想你可能不是要写 depression，你可能是要写 stress 吧哈。好，但是你有点把 stress 跟 depression 把它搞混了哈。所以这边的话呢，第一个这个字可以改一下。好，再来的话就是这个 goes without saying 呢，要注意一下哈，不要用这种太过于100%啊，很绝对的这种词语这样子。OK，好，接下来他说 stress can be caused by a variety of things。Such as，OK，那 a variety of things 这边我倒会建议你说呢，你可以改，比如说你可以改成，你可以用个比较精准的字，比如说你可以说 factor，一些因素啊，哈，factors，因为你 cause 不能再用了嘛，前面已经用过了哈，所以你可能可以换成用别的哈，比如说 factors 这样子，OK，好，他说 such as abundant schoolwork。你这个 schoolwork 底下也有在出现一次，然后那老师要提醒你，就是它是不可数的，所以请你不要加 s。好，再来就是这个 abundant 的话，通常指的是比较正面的东西。哇，那你的意思是说啊，多到呢让你觉得非常的棒吗？应该不是吧，对不对？哈，所以这边的话呢，你可以讲比如说 too much homework，OK，好，或者是 overwhelming amount of homework 之类的啊，哈，OK，那你用 abundant 听起来呢，好像。啊，太过于哦，非常非常的丰富啊哈，那这样子的话呢，意思反而是有违你要表达的咯哈。好，parents' expectations, relationship problems, and so on，OK？好，他说，你说 despite the fact that we can't，那其实老师觉得你有些地方还真的用得不错，比如说这个 despite the fact that 你也不会用错哈，其实是真的是挺好的。despite the fact that we can't avoid encountering numerous predicaments，predicaments 这个字我觉得用的有一点太大了一点了哈。我想你应该真的是很认真的背了很多很多的一些难的单字哈。但是呢，人生当中啊，真的可以称为 predicaments 的东西其实不是那么的多哈。OK，好，如果呢，只是因为呢，父母亲呢也希望你考上哪个学校，或者是今天考试没考好哈，好，或者是呢，数学一直考不好之类，或者是英文一直都拿不到高分，这样子的话就叫做 predicament，其实是有一点太严重了哈。所以这边老师会建议你用一些别的比较简单，比如说 hardships、difficulties 就可以，problems 对不对哈？OK，用 predicament 有点太大了。好，那我们说呢，we can look for the way of reducing stress or forget 这个字，字尾应该要怎么样嘞？好，加 ing 的时候，查一下哦。OK，好，or forgetting unpleasing，no，
这边不是 unpleasing， 这个字尾应该是 unpleasant， OK， unpleasant things when it comes to escaping。 哎，这就是我呢在前面在我们在审题的时候我跟你讲说呢，你如果要用 reduce， 有没有？好，你这边是 reduce， 你如果要用 reduce 的话你就一直用 reduce， 不要忽然变成 escape， 这样子的话我会说，嗯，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啊，哈， OK。好，说所以呢你这边应该是 when it comes to reducing the stress。 好，这个 when it comes to 当然也是非常好哈。 OK， some people entertain themselves with TV， entertain themselves， OK 啦哈。 OK， 好，不过呢其实可以不用用这么高档啊，因为讲的就是日常生活嘛哈。 OK， 所以你可以说 some people watch TV， OK， 好，或者是呢 seek for或者 seek relaxation， OK， yeah， in our TV programs， OK， by watching TV， OK， movies， books or comics。 Others like to sweat out their stress at the gym。 这句话很好哈。 Still others， 这边我觉得你用了一个很好的地方，就是你这个 some， 然后呢 others， 然后呢 still others， 这个很好哈，这个有把课本里面讲过，或者是也许你在哪里学到的哈，拿过来用这样子。Still others prefer hanging out with friends and chatting the night away。这句话也讲得很好啊哈。OK， 好。As far as I'm concerned, playing basketball after school, OK, playing basketball with my friends is the best way of coping with stress。这句话讲得挺好啊哈，非常非常的简洁又清楚啊哈。 Thus, I usually play basketball after school and make friends with the members of my team。 前面 OK 哦，但是为什么后面你这边说 make friends with the members of my team？ 如果他是你的 team 的话，你不是应该早就认识他们的吗？所以这边有点怪怪的哈。 OK， 所以也许这边你讲说I usually play basketball after school and spend time, okay? 或者是你说 I play basketball after school and I really love spending some time with the members of my team, 对不对？ Okay? 因为你这边忽然又冒出来说 make friends with， 那就想说那到底你们原来是认不认识啊？好像怪怪的， okay? 好，所以这边的话呢要注意一下，你这边这个逻辑有一点怪怪的哈，因为呢，你说 playing basketball with my friends， 然后这边又写说 make friends with the members of my team， 哈，这个地方是不是可以稍微修正一下哈 ？OK， 这样子的话呢，前后逻辑会更清楚啊哈。OK， 好，不过大体上来讲，这第一段呢是蛮清楚的啊哈，人家呢可以知道说你呢用来解除压力啊哈，解除焦虑的一个方式是什么这样子 ？OK， 不过 anyway， 我还是建议说你呢可以早一点提到你的这个 reducing stress 的方法哈，因为你前面大概有四五行啊哈，都是在讲一个比较客观的东西，但是这些比较客观的东西，其实对于现代人来讲的话，其实是有一点老生常谈的哈。OK， 除非说你可以先。有一种写法的话是你在前面先创造一个场景 OK， 我们常常讲说一个 scenario OK， 比如说呢一个呢压力非常大的高中生啊哈，终至于崩溃 OK 的一个场景，好比说当然这样很可怕哈 OK， 但是你先创造一个压力过大而产生一些问题的一个场景，然后呢你再来讲说怎么样，或者是你自己以前曾经这样哈，你先告诉大家一个比较特殊的一个 scenario，然后再来讨论说呢你怎么样去减轻你的压力，好，这样子的话会比较特别一点。那要不然的话，如果像你前面讲说现代人都有压力啊，这个东西现在几乎是已经可以说是有一点老套到不行啊哈。 OK， 所以这是老师建议你呢前面这个部分你如果是要写比较一般的话，我就觉得可以简洁带过哈，重点放在你自己的经验上。要不然的话就是像我想说你呢去描绘一个哈，用一个比较特殊的一个场景去描绘，然后把它带到呢你自己的一个经验上面哈，这样也会比较特别一点。OK， 好，这就是第一段，我们先看到这里，好，待会见，拜拜。